一个小的，这个我们就不管了。哇，这个洞才大嘞！你看这里还有一个粗洞，像这个塘要是能包下来的话，至少能抓10斤以上的货。塘主呢，旁边的村民已经帮我们联系了，在来的路上，让我们去找他。你好，大哥，你是塘主吗？是的，我听他们说你们两个谁要到这里抓鳃鱼啊？我呀。你会抓鳃鱼啊？会一点点。我看了一下你这个塘哦，这里面好多鳝鱼洞的，这要是能抓的话，能抓10斤以上哦。你看能不能帮着我，让我去抓一下？就你，我看你年纪也不大，你还能抓10斤以上？哎呀，大哥，我都18了，特能抓的。咱们都干脆一点嘛，你算个价钱，让我去玩一下。我估计你也抓不到。这样吧，你给个100块钱，你去体验一下吧。100块？我说，刚才说的，如果能抓10多斤，你不后悔啊？不后悔，不后悔。这样你要是抓到10多斤的话，我100块钱都退给你。你确定啊？确定，我还没见过哪个女孩子抓鳃鱼这么厉害的。那行，我这100块先给你哦，等下抓都抓少，就这样咯。但是你抓不到的话，我这是不退的。哎，没得问题，那我就去抓喽。去吧去吧。啊，谢谢大哥了啊！装备已经换好了，开抓。来，你们看，看到没有？这里有个洞，喂，还在冒水，看到没有？我看到了，杨妹。你看，一摸进来就冒水。哎，这里也在冒水。摸一下。摸到了吗，杨妹？摸到了。哎，来，我还想跑。上货，漂亮，耶！哇，今天的第一条太巴适了，半斤多。来，我们接着抓。这里有个小洞，快看。摸到吗，杨妹？摸到了呀！钻到这个龙虾洞里面去了。那还是它的退路。上货！喂，来，镜头差点就飙到水里面去了。来，我们接着抓。你看，喷江洞看到没有？